好，我们看第十题。他说甲乙丙吼三人啊吼，各执一个骰子啊。那他问呢，点数和等于十一的几率多少？好，所有的情况数吼 n s。哦，甲执骰子情况数有六种嘛，他有六种，他有六种，所以是六的呢三次方。好，啊点数和是等于十一的四次，我叫做 a 好。那么 A 这个方法数有几种？我假设哈，甲直出的点数叫 X， 乙直出的点数叫 Y， 丙直出的点数叫 Z， 这个要等于十一啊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 X、Y、Z 哈是小于等于六，大于等于一，求这个一到六的正整数解。好，那我现在哈，每个变数把它减一啊，变成 S prime 加 Y prime 加 Z prime， 这个是等于八啊，这因为这个减一减一减一嘛，所以总共减三，这减三啊，减的是八。那这时候 S prime Y prime Z prime 啊，这小于等于五啊，因为这个是它减一嘛，啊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零，所以等于是求什么呢？求这个的恢复整数解。整数解，不过呢，这恢复整数解哈 ，S prime Y prime Z prime 是小于等于五的。好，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我就哈，用排龙原理啊，怎么把那个排除掉呢？就是说，把 S prime 哈大于等于六的排除掉，就是说没有限制 ，S prime Y prime Z prime 哈没有限制，大于等于零，那扣掉多少呢？扣掉哈 ，S prime 呢大于等于六，好 ，S prime 呢大于等于六，好 ，S prime 大于等于六。那 S prime 大于等于六的话呢，是什么情况呢？这个如果大于等于六的话，我两边哈给它减六，就变成什么？变成是 S double prime 加上 Y prime 加上 Z prime， 这个等于啊。这减六再减六等于二，啊，当然 y prime 还是这个限制啦，不过因为它只有二，哦，所以你 y prime 的话呢，它的话就是说小于等于五嘛，哦，啊，因为加起来只有二而已嘛，所以等于这个是没有限制的，哦，因为它可以填到五嘛，填到五的话已经超过二，好，但是有可能哈，哦， s prime 大于等于六。Y prime 大于等于六 ，Z prime 大于等于六，这个通号要扣掉，它变成多少？变成是这种情况，这种情况就没有限制，没有限制的情况呢，有几种方法，就是等于是你三个箱子嘛，投入八个球，哦，就是重复组合，哦，可以重复投嘛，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 C 三呢取多少呢？取八，啊，扣掉多少？扣掉呢 ？C 三取一，三取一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有可能呢 ，S prime 大于等于六，或者 Y prime 大于等于六 ，Z prime 大于等于六，总共有三种情况。啊，三种情况，如果 S prime 大于等于六的话，两边减六，就变成这个方程式。啊，这个方程式的话呢，是没有限制的，这个啊，一样是三个箱子投两个球进去，哦，就是说。h 哈，啊三呢取二，好，那这样等于多少？这是等于 c 三加八减一，十取八，扣掉三乘以多少 ？c 三加二减一，四，四取二，好，那这是等于 c 十取二，好，这个跟 c 十取二是一样的，所以是十乘九。二乘一，减掉三乘以多少？四乘三，二乘一。好，那这样就算出来了，二五得四，四十五，五九四十五，扣掉多少？二得四，六，三六十八。好，四十五减掉十八，七，二十七啊，二十七。所以这是27，好，那我就得到呢 ，Z
这个事件 A 这个事件的几率是多少？好，叫 A 事件这个几率哈是多少呢 ？NA 除以呢 NS 等于27是3的三次方嘛？三的三次方除以6的三次方，就是2的三次方分之一，所以是8分之一。所以答案是8分之一。